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哥今天为大家讲的就是讲免疫力，因为如果想身体健康，你一定要有强的免疫力，那才可以对抗流感，也希望能够避免有感染到这个肺炎。那根本上你自己的免疫力好不好呢？现在就给大家一个提示，你是好与不好就看看我再介绍的情况，你有没有是其中之一呢？如果有的，你就要立即改善的了。因为根据美国预防杂志呢，它总结了免疫力最差的几种人，同时加上我们中国的几位的健康专家呢，更加多的意见一起组合成为十一类人，他的免疫力是很差的。因为篇幅这么长，我只是讲住一半先。首先第一种呢，就是平时不够睡的。因为你整天都不够睡的时候呢，就令身体产生了免疫细胞的数量锐减的情况。芝加哥大学的研究人发现呢，相对每日睡七至八个小时的人呢，同埋那些每日睡四个小时的人相比呢，你血液里面的流感抗体只有这个足够睡眠人的一半而已。因为睡眠不足令到你的免疫功能降低嘛，你身体里面的 T 细胞是负责对抗病毒和肿瘤的。如果你没有充足睡眠呢， T 细胞数量减少，咁生病嘅机率就增加噶啦，所以咧你一定有充足睡眠，不过唔系一定要八个小时，只要你瞓到朝早起身嘅时候够精神，你就足够啦。咁由六至九个小时之内，呢个都系可以接受嘅正常睡眠时间嘅。第二就系唔中意饮水嘅人，我先生有位同事咧，成日觉得周身唔舒服，检查晒所有嘅各种机能都没问题。他的弟弟呢就在美国做医生，就跟他说，他你是不是喝水不够啊，你试试喝多一点水。他听了之后呢，就喝多了很多水之后，原来各样的不适都全部消失了。所以我们一定要喝足够的水，因为最直接就影响你的肾脏的了。因为充分的喝水呢，能够保持我们的黏膜湿润，令到真的有感冒病毒的时候呢，都难以迅速地繁殖，就增强你的抵抗力嘛。建议呢，不要说颈渴才喝，应该时时都喝点水。喝水的量呢，就视乎你的重量而计的，不是一定八杯水，是用你的重量当你128磅的一半，就是64加个安士下去，即是要喝64安士水，一杯就是8安士，即是说128磅呢，你就喝8杯水啦。第三呢，就是吸二手烟的人。因为统计表明，美国每年有3000个不是吸烟的人死于肺癌的，有30万个儿童是有呼吸道的感染，所以二手烟是严重地影响我们的健康的。建议尽量远离二手烟的环境，同时饮酒都应该适量，因为酒精会抑制制造抗体的 B 细胞，就会增加感染的机会的了。第四呢，就是有些人整天都是坐车，完全不走路的，因为他有架车，上班由家上车去到公司下车，他走的就是那几步路而已。所以现时呢，已经大约有四分一的人已经没有了走路的习惯的了。研究发现，如果你整天开车给那些喜欢走路的人呢，你生病的时间是长两倍的。而美国的阿帕拉契州立大学研究指出呢，如果你每日运动30分钟至45分钟，每个星期五天维持12周之后，你原来的免疫细胞的数量会增加了，你的抵抗力也会相对增加的。所以真的要行多一点，做一点运动啦。而浙江医院康复医学科里面的黄鸿昂医生呢，他就说，你运动的时候只去到心跳有觉得加速就可以了，
太过激烈，或者呢个时间超过一个小时咧，反而会抑制免疫系统嘅活动嘅，所以唔系话越多越好嘅。第五咧就系过分依赖抗生素。研究发现，如果你一感冒就食抗生素咧，系有可能破坏你嘅肠道先天免疫力，咁只会令啲病毒产生抗药性，导致更严重嘅感染嘅。其实有啲感染，好似流行性感冒咧，系由病毒引起嘅。而浙江医院呼吸内科嘅周晓怡医师佢就话，除非你确定系细菌嘅感染，否则系唔需要服用抗生素嘅。咁所以大家唔好一有感冒就乱用抗生素啦。至于其他嗰几点咧，喺另一个视频再为你哋介绍啦。多谢你嘅收听。